在路上用这个东西会不会有点蠢呢？不知道，搭上再说。是可以看到外面，至少路是能看得到的，在地下。然后播放刚刚的空间视频，看上去就很赛博士了。苹果在 iOS 17.2的系统版本上，给 iPhone 15 Pro 加上了空间视频的功能。但是无论现在是在 iPhone 上看，还是 AirDrop 到 Mac 上，或者是 VR 头显里，都只能是个平面的视频，或者它只是2个摄像头各拍了一个画面，是不能正常显示空间视频的。那有什么办法在 Version Pro 到手之前看一下这个空间视频是什么效果呢？我找到了一个产品叫雷鸟 Air 2，这东西可以看 iPhone 15 Pro Max 拍摄的空间视频。一起来开箱。这个眼镜布应该是个收纳包，然后看看这个大盒子有什么，一个数据线 ，C 头到 C 口的。刚刚我已经用我的 iPhone 15 Pro Max 拍摄了一些空间视频。现在这个空间视频只能拍1080p 30帧，戴上眼镜，如果现在直接播放的话，它还是个平面的。我需要一个软件把这个空间视频的左眼跟右眼分开，这个软件叫 Spatialfied。好，现在刚刚拍了一段空间视频，接下来接上眼镜试试。现在就可以直接在我这个雷鸟 Air 上面直接看了，它的感觉就像是在电影里看 3D 电影的感觉，但这个 3D 电影是在屏幕，或者说是屏幕在这么大个位置，然后再靠近眼睛视角的向上的位置，下面是看到真实的东西，就是桌子什么的，然后这部分就是这个 3D 的画面了，有点像 3D 电影。这个眼镜除了显示刚刚的空间视频外，它还有个功能，就是复刻你手机上显示的内容在眼镜这个屏幕里。现在戴上，关掉了3D 模式，就是刚刚空间视频的模式。现在手机是一个竖屏的状态在中间的，但是其实这个对横屏更友好一点。横屏的话，它能占满这个显示大部分地方。好，现在是横屏显示的了，相当于你可以不用对着手机去玩手机，大概是这个意思吧。然后打开好游戏，放进口袋里。它可能如果连接 iPad 的话会更好一点，有个鼠标，你能看到光标的位置。现在是算有点盲打了吧，但是它就有了这个屏幕，就不用拿出手机，就可以直接这样看了。这就是 Version Pro 到手之前事先对空间视频的体验了，有点像 3D 电影，但跟 3D 电影不一样的是，拍摄到观看都是手里这些设备完成的，确实是挺新颖的。那么这期节目就到这里了，下次见。